带贴鼻子可以缓解打呼，什么胶带啊？贴肌肉的胶带，肌贴哦，这样是吗？这样子。好，不知道，我们先看看 KOL 怎么说啦。这个是正确的，因为我之前就是有看那个美剧，然后那个老公他就是在剧里面，他就是睡觉的时候半夜打呼超级大声，然后后来老婆睡不着，然后受不了，他就拿胶带贴在老公的鼻子上面，结果老公就没声音，然后老婆睡到一个爽到不行。一定是错的，太荒谬了！胶带贴鼻子很容易引起过敏哎。正常人用膝盖想也知道，打呼是从鼻子呼吸的，而不需要贴什么胶带在鼻子上面。我觉得这个逻辑很奇怪。好，人世间有时候越荒谬呢，它越可能是接近真理的嘛。所以到底圈还是叉？请举牌。你先贴给我们看吧。全叉。啊，只有你圈了，那你要不要贴给我们看？当然不想贴，很麻烦呐。它好像没有那么宽吧？对，左边贴到右边这样。这样。怎么可能有用？好像有点可爱。不是这样，小朋友是这样子，你这样不能呼吸啦。他是这样，这样都不能呼吸了，这样喉咙很干。不是因为他刚刚有个 KOL 说这个打呼是从鼻子，但我怎么觉得打呼是从嘴巴？因为你看很多老人家睡觉都讲，没有，是用嘴巴呼吸，因为鼻子塞住。对，所以如果你把鼻子贴起来，鼻子不能呼吸，不是这样贴，用嘴巴呼吸，所以贴嘴所以巴我觉得要这样子贴嘴巴，因为你知道打呼会是这样，就是它会有一个的这种动作，所以如果你把嘴巴这样贴起来，你就做不了这个动作啦。你做不了啊！你看你把它，你就这样子直直，你贴这样。还是贴不够紧，我再一次试试。不够宽啦，那要全部逼住。不要拿封箱胶带，比较紧一点，比较难。可是真的容易过敏，而且还要贴多久啊？贴药物都会过敏。贴到睡醒啊，对不对？这个很怪啊。 OK， 徐小可认为是因为有一个产品，它就是防夹住的对啊，它其实就是防的打鼾的，然后就是贴这边呐。哎，会不会是一样的原理？所以如果这个东西都在卖，那这样子贴应该是同样道理吧？哎，你讲对，那个跳水上芭蕾的没人打呼啊。你都知道，你教过水上芭蕾啦。你安尼唔对。那我们问一下洪医师，是圈还是叉？圈。这么荒唐的事，对啊，竟然是圈哦！这真的有人做研究。那他的做法就是有点像那种鼻子的贴，因为我们本来会打呼是因为通道阻塞，那所以他把它通道贴了一个角度，让它的通道比较顺。止鼾的那种夹子吗？现在有止鼾贴都有人做出来的，就是有一个叫鼻塞贴，这有人真的做出来。那它这个东西贴的就是把它的通道想要拉扯一下，让它通道变得比较顺畅，不会有角度卡住。那可是这个也不是每一个人一定都有用，所以他建议说，如果说真的有打呼或呼吸中止的人，可以到医院贴着做检查。所以如果检查发现那种呼吸的检查有改善，那就适合。小时候我姐打呼，我给她一巴掌，她就不呼到天亮。对，那你那一巴掌够用力哦，要打到他晕。然后就安静到天亮，真的。没有啦，通常侧睡会好一点。侧睡的部分确实也是，因为为什么会打呼，就是因为有些人像是过敏啊，或者是体重比较重啊，就是呼吸道这边比较肥厚，啊，侧睡的时候通道就比较不会堵住，所以侧睡确实是有可能的一个方法。OK， 所以选叉的喷。五雄又被喷，我已经快习惯了。不是，我感觉都快鼻塞了，你知道吗？对，真的快鼻塞那你贴一下，贴一下。不是我是觉得大人会有这样打呼，其实还蛮正常，好像上了一个年纪，好像都会这样。但其实小朋友也经常会有这样的这种反应，像有现在这种什么天气冷热变化啊，或这个空气不好的时候，小朋友很容易就是个打喷嚏啊、流鼻水，对不对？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就那呼吸就会比较大声一点。那说实在，他如果这样的话，就表示他晚上睡也不会睡好，睡不好的话，隔天早上上学就一定不会有精神。那说实在，这种东西对我们家长来讲也是非常非常困扰的。
那还有我就有认识一些这个医生朋友，他就说，其实你说再怎么帮小孩子避什么尘螨呐，再这避冷热啊，倒不如这个把他的这个身体给调整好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他就建议吃益生菌嘛，对不对？益生菌其实就是一个还蛮有帮助的东西。然后我给我孩子自己大概吃了大半年的益生菌，果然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改善了很多，我就可以让他们比较好睡。像我朋友他们家小朋友很小就开始接触益生菌，你知道他们家小朋友听到益生菌就觉得他要吃药了。然后他永远都在他们家里面抓着他2个小孩，然后抓着喂。你先如果让他觉得是药的话，他当然就会抗拒。然后第2个，如果他觉得味道不好的话，他可能又在抗拒。然后第3个，你让他什么吃到的时候呛到啦，或是不好吞咽的时候，他又会觉得有点问题。但你知道我找来找去，我后来找到了有一种益生菌，其实我觉得这些问题完完全全都不存在哎。提升宝贝的防护力，现在已经是全民的课题了。小兵的 Petball 这个可以启动宝贝守卫队的这个韩国 YY 菌，这韩国 YY 菌呢，它其实就是韩国专利的 BGN4。其实讲中文，您大家一定都听过，就是比菲德氏菌，有没有？一定听过。比菲德氏菌呢，又称为这个宝宝的益生菌，为什么？因为其实，在宝宝身体里面，它本身天生下来，它就存有这样的好菌，然后它的这个定植力很高，它定植力就是它容易存活在身体里面。那这个 BGN4 呢，然后又还称为这个韩国的国民益生菌，因为呢，它是这个三星首尔医疗中心它的指名哦，是指定的这个专利的这个菌株。如果你自己把我们的身体当成是一个战场好了。这小小的一包里面就有这个100亿的活菌，它有22株的这种菌株在里面，种类也多，数量也多，所以当然打仗起来就比较好。我觉得好好吃哎。等一下，对你讲到重点了。你觉得刚刚小可讲他朋友这个情况会存在吗？不是，这个在家里面要藏好，不然小朋友会默默就把它吃光。小孩以后都不吃正餐，3餐吃。刚吃就知道嘛，那口味就像可尔必斯啊、多多。你说哪一个小朋友不喜欢这样的味道？而且口感很好，因为它颗粒，它咬起来好像也在吃糖果还是脆饼。因为有一些粉哦会呛出来。没错，这个不会，它有点小颗粒，然后不但不会呛，然后虽然是颗粒状的，但是你吃下去的时候。嘴巴那口水一抿，它马上就化掉。所以小朋友也都可以吃，可以当奖励品啊！你那个表现出好的行为来奖励你，然后自己放在书包里面啊，放在餐袋里面，带到学校去。最妙的是，小朋友真的很奇怪，爸爸妈妈跟他讲东讲西，叫你吃这个，叫你吃那个都不听。我告诉你，你有没有看到上面有一个什么？这边有个悠悠妹，有没有？出来，莫名其妙哎。爸爸妈妈讲话不听，悠悠妹讲话你就听，所以就跟他讲说，哎，悠悠妹叫你吃的哦，然后好吃，对不对？口感啊，好吃就赢一半了。真的。但是有专业的问题要请教一下洪医师。是。其实像益生菌哦，这个市面上哦，8款啊，要选择哈，有没有什么样重点要去注意的？就前面说宝宝益生菌就是比菲德氏菌这个部分嘛，那原因是因为在孩子新生儿的部分里面，它的益生菌很高的比例就是这个比菲德氏菌，这个是来自妈妈的礼物啊，就是母乳带的第一波黄金守卫队，那帮宝宝建立了第一个黄金屏障，这是重要的一个菌种。那我们随着年纪越来越大，其实这个比菲德氏菌会越来越少，那换句话说，坏菌的比例就会越来越高了，那就会开始出现警报了。所以持续补充好菌是很重要。另外一个小故事就是。日本有一个长寿村在山梨县，那里的长者啊，就发现它里面的比菲德氏菌就远远较东京的老人还要来得高。那所以其实好菌对我们身体是很重要的。这里面除了这个国家级专利的这个专利菌 BGN4 之外呢，它还有一个叫做这个好菌放大镜的 STP1。那再来呢，我觉得它里面还有一个成分，我觉得是还蛮特别的，就是。NFGN 就是乳脂球膜，在母乳当中其实就有这样的成分。那当然这不是用母乳做的，它是用这个从牛奶当中提炼出来的，所以它可以这个提升我们的保护力。大家都有听过这个鞘磷脂嘛？这 NFGN 呢，乳脂球膜呢，它就包含了鞘磷脂，它其实就可以有点像是这个纳美人，有没有？它让你的神经网络这样开通一样，就学习上面呢就会更有效率。然后再者呢，刚因为讲到这个乳源，因为它其实乳源很简单，哪里最干净？纽西兰嘛，对不对？纽西兰天然放牧的草饲牛的这个乳源，所以环境干净，然后又单纯，所以东西当然就是好。MFGM 乳脂球膜，
MM 球膜，它的好处是什么？这个 MM 球膜是跟乳脂球膜是一样的，那它的部分是一个很珍贵的营养素，在500公斤的牛奶里面，大概就只有1公斤的乳脂球膜，500只有1公斤，真的很珍贵。那其实是母乳、牛乳外面有一个3层膜结构，里面有一些珍贵的蛋白啦，以及糖类以及脂质。那里面有一些很多的活性的蛋白，有100种以上。那其中有大家听过的，也比较熟知，像乳铁蛋白，能够提升保护力。那另外有100种以上的营养素。那其中有蛮多种都是建构我们一些学习的重要养分。那就像前面说的鞘磷脂这个，鞘磷脂这个部分能够增加我们的讯号传递的速度，也能够转动我们的学习齿轮。那不只是孩子啦，其实成人也很适合，因为随着年纪变化，我们那种思考的那种讯号中心会逐渐慢慢的垮台，那种学习力啊、记忆力有点都会大不如前的。所以如果补充乳脂球膜，能够维持这个思考的基地台能够良好的运作。长辈其实也很多，而且你今天衣服跟他的包装穿的好像，真的。小孩健康必备的好物啦，爸妈的福音。等下录完影哦，赶快我们先来下单。不过我们刚刚讲到说长辈也可以吃，但是今天我觉得整集最要说的是，拜托你虽然无法都点来等去看阿公阿妈，你嘛爱改卡点位，改开杠，你嘛给他传简讯。因为原来阿公阿妈有没有讲话哈，多用到他的这个声带啊什么的，对他的吞咽还有饮食啊的能力有没有哈，是很有关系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呀，真的。哦，今天卡电话啦，有空回去。这么卖卡了，这么。看完之后打电话给阿妈，好，该唱歌哈，听无？好，谢谢。如果有人喜欢我们的讨论，大家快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，收看我们的最新影片。那还想看其他更多影片？那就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8月1日起，周一至周五晚间9点，请锁定《我就问你正常吗》。